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兰和全体中国公民致以热烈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希望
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喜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喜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喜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喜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喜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谢谢大家。非常高兴及喜祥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中国驻菲律宾大使王锡良和全体中国公民致意大利庆祝中华人民共和国成立73周年。祝全体中国人国庆快乐。Happy National Day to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